那到底今天要做什么？我们今天是过冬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要做一个汤圆啊，过冬。那过冬做汤圆呢，现在的很忙嘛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简单的话，过冬煮汤圆的方式是怎样做呢？用搓面粉了，我们去买。我们买了一盒汤圆，这个是空的，然后我们又买了一包有黑芝麻的汤圆。大家像现代人真的是很少去 shopping mall 买东西的，又不会买姜啊，又不会买糖啊，不用怕买姜母茶，老姜母黑汤一包就够了，所以你就不用怕要买黑糖啊，又不用怕买姜啊，就买放这包下去就好了。OK， 首先呢，我们现在要来煮汤圆了。将这个汤圆倒一半一点水出来，给它煮一煮它，等它浮起来。在煮这汤圆的情况之下呢，顺便开一开姜母茶。这个是通常呢，一块姜母呢可以煮大概500cc 的水量。500cc 什么概念呢？就类似将来一个杯了，就是500cc 了，差不多了。就是说或是一瓶小瓶矿泉水也是500cc， 就比如这个 Spicer 的矿泉水瓶，它这个也是这里有写着的600ml 了。3块好吗？3块还是2块都没？2块就好。OK， 酱就是 OK， 你看到这些酱就已经是浮了，看它全部浮了起来了。所以现在浮了起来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捞起来了。然后我们就捞一个碗。OK， 斜扫，因为容易拿嘛。OK， 就这样，很漂亮的汤圆，备用，拿起来备用。然后这些水呢，就不需要了啦，可以倒到它的里面都满滚一下。OK， 备用汤圆。这小小汤圆呢，就是方便了的。这个呢，其实已经煮熟了的啦，它看起来就，所以就不用特地去煮太久啊，只是需要过一过水啊最好。所以这样啊，像这个是一粒粒这样煮出来的。黑芝麻的汤圆哦，拿出来很漂亮一下，小心它连着锅啊，放在这边啦，放一起啦，可以的啦，它们都会连在一起，它们会很恩爱的。对，放下去 ，OK， 它俩就慢慢变色了。小心的加汤圆哦，记得啊，因为这个很热哦。做加汤圆的时候最好找东西慢慢这样下了，不要突然间下了。姜母茶汤圆搞定了，现在我们要起锅。 OK， 姜母茶汤圆茶汤圆好了啦，现在来试吃啦。黑色的呢，黑芝麻，
很爽。给一口糖先。慢慢点。大家来自己家里尝试做汤圆吧，其实不一定这样辛苦的，很简单，很容易。